要回。以为一条偷偷汹涌，情不自禁温柔。天耀，我是真的喜欢你的，时光的风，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我是喜欢你的。散满星空，新年的梦，让夜晚你掏空心灵之前我就喜欢你了，你掏空心灵之后虽然我怕你，但是我还是很喜欢你。在我从青丘王宫里出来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我已经彻彻底底没有后路的喜欢上你了。可是我再也无法亲口跟你说这些，怎么办啊？这只是在梦里，你再也听不到我说这些话了，是不是等我醒就不见了？我不要醒。这不是梦。都在梦里了，你还骗我。真的没事。嗯。哎。完了没？不然的话赶紧上药了。你怎么也在我梦里啊？你不认得我了？这才几天没见面，真的是。你干嘛？不凉吗？真的不是吗？嗯，真的不是。哎，燕回，疼！太好了，